今天给你们做小鸡儿炖榛蘑啊，先少放点豆油，咱们荤油豆油2叉啊。再来点荤油，这样香啊。来，葱姜蒜干辣椒啊。把这水晶啊给下里了。这是冻的小鸡啊，我掏了一下。小母鸡1只。凉水。哎，先炖一个汤啊，炖上30分钟。喜欢吃这一口的哥哥姐姐们，手里有红心的，给老弟来一个啊！感谢大家。把这个泡好的榛蘑啊下里头。这边点点老抽里，发热点饭。对，来点盐啊。啊！哎，把这个黄淼子啊，咸豆角给它蒸上，再来个15分钟，咱就吃饭啊！来，意面好了啊！哇，有锅鞘啊！哎呀，这香！这小鸡儿看咋样？哎呦，这磨剁小汤泡的挺好啊！来，拿点蒜末。行了，这小和这哥们儿来吧！哎呀，家庭版铁锅炖啊！来，哎，这小笨鸡儿啊，这是小笨母鸡儿，这边鲜这个这儿是不错。你大啊，来，先来点白糖，先煎饼，崩了点锅鞘，等会儿我得抢锅。哎呀，咋样？瞅着不错呀。这小鸡儿吧，它不是正经八百的小笨鸡儿，它属于那种淘汰鸡。但咋的，它也比那肉鸡我感觉那好吃。我先来个这个啊，好几天没吃这玩意儿了。哎呀妈！有黏了。中间。来，尝尝这小榛蘑咋样啊？这是我放炕顶上晾的。够滋味了吧？好香啊！你尝尝去吧，就跟咱去那饭店吃那铁锅炖一个味儿，是不是？咔咔。哎，我说让你给我放点土豆干，咋没给我放？你放土豆，放这玩意儿就别放土豆干了，正常再放点那个粉条好吃。哦。你想吃土豆干，我再给你做啊。这鸡儿不知道有吗？来块鸡肉，什么地方这是？大腿根的地方，看鸡肉。是那。哎，你别说，这小鸡肉，这小鸡儿不错。哎，是炖到时候炖多少长时间？烂火不柴。可是滋味了，这小肉。啊，脖子不吃脖子。来回这去吧啊。多吃点吧。
尝尝吧，嘎嘎的。还得是这玩意儿啊！这正是吃这玩意儿的时候。我就服了，这馍这东西炖小鸡儿小味儿真好。咋炖也不碎啊，没味儿。炖蘑菇你炖不碎它。